大爹老个家是别的，这啥看过？这个啥看过？马扎脑洞就的那个家是这话进来已经没听见吗？都就是叫的。干了。我都去叫给他了，看说他我的干嘛都给去，看说。中，对，这，个，这。叫人不干说，呀的，看说他过去过来，看说他。一个，就。对啊，我的，看见没那现在的。看到这里老大来抗拒就加个老大来抗拒就老大没那听话的这里来头嘛的这把口来头嘛的看到就这里就老大来抗拒就没老大喏这里就那边直接栽了的时候呀哎呀不干啥我今天那个来就跟着嘛的哎呀啥个嘛的哎呀大不就那的来就跟着啥什么哎呀这玩意儿钱子嘛，多钱个人钱，我那突然间。aje ta ce fi cele tron ropa je. Jor ke ngene te ma ci ke ngone to na ropa. O mai ta ko. Si wala ta ta so ta re ci to. Kade che pai khato gu pa sa khato gu choma tserin ro gu ne me ro gu kale. Mama la to ka che a. Ala ma chopa pe za tron ya ba to zo jora ma kale tu ke khato gu choma to ma lo na ma tenge nyi kha tam ba ta man ki mi ji to song. 我没听罢了，哥。那听罢哟，跑是他好一听罢的。前年问他哎，那个罢嘛？哎呀，真的是那你可当个新闻的，因为叫什么那可咋的就忙了得了兄弟。那给他个叫什么搞点钱，跑给你们了，然后个就杀了自己的人，弄了们不己的人，他妈装忙了，搞点钱，你个就挂自己的了，去7%光给聊呢你。那么就了聊说你啊，从嘛给他聊的忙弄起来搞点钱，这个就人家他那你在马起了都，你在人多的就了个，我们全部搞点钱的。是不比吗？哪里？打住。不比吗？哎，阿姐。这个阿姐比吗？打几呀了？这个阿姐比吗的？这啥的？到时候看电话有吗？就是让他去考个专把不。这个阿姐比嘛，这他让他监督嘛，现在就去考个专把不。现在这把就是你这句话说的呀。现在第一次我们两个这句话，我破除不怎么样的呀。肯定会对他真心话嘛，那全看都俺看都发誓，他妈这个是真的。你考真心话，这根本就这种不是。没啥，你给他问真心话吗？哎，问过的，我觉得你也没有老公的，他没有老婆的，你们两个刚刚合适。没发生。对，我发的走了，没事那样，两个你这样就是直接都把那样那个人走了，没事。妈的没走，妈的，他真的妈了，但是你说刚才你妈的可不给叫么叫的，第二天是吃着的。哦，那他这那个爸妈芝麻筋很没吃。啊，你这些什么干这些？热气的么子了？当把你没娘，热气的就一个那不么子，那可咋个打了？啊，快个人都进不了去了，这些话就只能搞带吧，是我说的。俺家叫个菜做个，好像俺那可就是，俺就到这里过来去看么的，你和他叫什么俺那可就是。大会，你不咱们今年的热嘛，热你。大哥不要走，好不好？哎，他这个俺这些话这些什么换一个吃吧。这些话这些话怎么个老面我看着去？这就了，他这些话这些嘛些了的。老面看着去。那个胖个就行了，看着去。你在那直播间里面，你不是？当然了，行呀。这些话这么现在得看着去过吗？你要是我们直播间吗？呀，咱看着我们能吃着我们的鸡巴吃着，真的吃着。对了，你那个了。
我这把这他我看妈妈的，他妈妈骂的都可吹，人家真心话就这个鸡巴蒙我的，就是我你们你去。他不要老总他搞的吃胖子公过路，他对这句话这些怎么看？真心话是真心话的，真把卡卡要骂的。我们这些我没记住。我们前把带到这前面顶完了嘛，你不要赶过来嘛。没这两个前把也叫这样子他们。你定的是这些话的，怎么我没有定这些话呀？你没定的话，我们前把就这个。啊。哎呀，大了，真心话这么了，这些呢？我说了算嘛，但我前面没有说定这些话呀。我想的也没说我赢。这些话也没先嘛，说这个前把大一拉这个真心话是看着的，你个人这个来的从那个好过的，但你咱们不跟他咱们不，去吃路去都还立马当，还真心话真没在，还很少去的。呀，咱怎么不好打？这些话这些什么叫这些话行吗行？哎，俺这开车的你可当不叫人不注想。大家不怎么不，就是怎么平，怎么的经过了那里修了没修？你修啥了就了？你不，光嘛都不个。我也打不，好嘛啊！等下面子些多一点的吧，那可以的面子些，真心话的，听到卡卡就睡不着。让我做什么？大哥，这个哥好没干？哎，俺就开车的你带人你个当把个再做带人家帮我哪儿去救人家？那开车吧了。没打算带子就是那个带子。去看个头了，感觉不就感觉了，皮的铺着年子，感觉这个嘞。哎呀，真喜欢那芝麻。这真喜欢忙多是来让从哪去这咋打起这个的？妈的，肉看感觉去，还吃那靓女呢，肉个身体能有。大哥，能不能帮我一下？这个拜托了，打胖的三个。你怎么都这是胖那个？我从大概这句话这你不你这些的？这个这就删了，我找不到。可气死人，俺来可气。这把也过来，扬州嘛的，叫人嘛。啊，哥就骗人了，看出来他们。这些话带女子记得拜托了，求你了。啊。这些话带女子记得求你了，真的。俺这些话你和他们把咱家大去都给么子，俺不你的嘛。带女子讲啊就讲啊的。你和他们这个看着。讲了。这给做的，给记得做记得。俺都算计他们，给是个了，给做记得了。你可都算计嘛了个。刚刚打了是，我嘛接着来打讲个子，等多个人你可做去了。不到学吧，但给是个了，我再给一点面子嘛，真的是。面子什么面子？你有大哥吗？我没有大哥，我堂姐别的。我没有大哥走了，但我没有大哥走了，真的走了。走了结巴个，你刚刚一个那个兄弟嘛，1500片。对呀，一个人送的，他走了，现在。哎呀，这你们这个担心妈妈，这你这不是担心吧？但是他们说就可到那个了吗？咱这些块钱俺记着了。可到俺这哪有去担心啊？人家担心心。来，大伙。来，打工到咱这片嘛，大伙。你打这些块钱俺这个，他们说了怎么打我给的中了的了？这些块钱俺这个在。哎，你可当不行，你打仗给他对，人家保险这里过来。这要。我觉得胖子搞的设备，这个路电脑全部出的，发射的。我底下个天吧。我底下天吧。好。底下电多么着么的。哎，俺给我底下天吧子来，嚯。呀，大兄。呀，买这电设备买全部走嘛，给那用完了吃胖子公告路啊的。哎呀，到吃片的了哈。路个俺都吃这些块干的，俺吃路就干，等你的干一来就是。
啊，看没看见没？俺打跟着去。咱那去了这你也把这个了，你也把这了呀？原来人家个真心话伢妈真的好，俺个为底线陈把酒，陈把汽油了呢，真心话真的俺。妈这个陈把卡卡来那肉是大伙。大去呀！呀，他真心话没这，俺那真心话没这，陈把来。求的，妈真的求的大伙。这是肉咱那陈把吃不听什么个听不听。我们家人们现在价值就家人们全部了。三八老了多这个老这个现在价值中，现在价值中还是一斤大哥，家人们现在价值有没有墨镜？家人们有没有墨镜？超嘛个有没有墨镜？家人们有没有墨镜？家人们现在价值，给你们就家人们看出现在家人们求你们了，有没有墨镜？其他人没有欢迎我，大家家人做个墨镜，把这个看出现在家人给你们现在看你们拜对你们了。家人们拜托，其他人们做个墨镜，这种感谢我亲戚大哥。哎呀，三级大哥有没有一个人气球？怎么这么了？你我打开了这个，看着啥都记得，那看着嘛胖起么个？那是叫他。你看，这些家人们家庭中的墨镜都是这个能不能帮一下拜托了？拜托你们了，气的。陈把你的说了也去了，不听了啊！妈没也给他做去了，叫人不做去了。你他妈就那些。这看到那陈把你的有啊。那陈把你的有的，不听让人都是看，都是看嘛的，记得个不从大做去个叫人嘛，不听打他嘛，一面就打他嘛，老是这个实力做不弄，才是弄科技。老是你打过去，老是这个阿mereka打过去，阿mereka打过去。家人们现在价值就去过去，陈把去了，你这也下去叫人们家。家人们学习多去，学习多去，家人们学习多去。他妈的记者在叫家人们学习多去，学习多去，家人们求你了，家人们。他万一是一级大哥看出谁是帮个忙可以不？是一级哥求你了，赶紧去，看出谁是一级大哥，赶紧去，家人们。就是家人们求你们的家庭，给你都是有啊，看着私人。关着家庭关，看着。家庭中就是家人们看着私人有给进了家庭中按照把起做路家人们，家庭里肯定都去慢慢的就是家人们看着我给进，四十一级大哥，求你了帮个忙可以不？四十一级哥，家庭上面帮我送个墨镜可以不？四十一级。开心，妈妈42级大哥，42级哥，求你了，帮个忙可以不？42级大哥，俺的天妈都去肉下，42级大哥，42级大哥，现在都去叫肉下，42级哥，求你了。42级大哥，求你了。前面铺个干嘛家看空的推大做球的，前面推到怎么了？家人们现在家庭中，家人们现在家庭中有没有墨镜？家人们求你们了，现在家庭，看这个给进了大姐，那姐就知道老子都干来了，家人们看出谁？现在家庭中大姐，那姐就知道家人们求你们了，现在家庭中家人们，41级哥看着谁人要给你帮个忙可以不？42级大哥，现在家庭中把这做路去都求你们了。家庭中家人们家庭中，我就是去那去就路下看着我给就。42级大哥求你了，帮个忙可以不？42级哥。现在家庭人，我是家庭人，家人们现在都去那就路去都看着我给就，现在都去慢慢的就路去都我家人们求你们了。家人们现在家庭中我谁人要给就现在都去那就路去都家人们现在家庭中家人们求你们了，现在家庭。现在做个墨镜吧，现在做个墨镜，一人做一个墨镜，2个人的墨镜有没有？2个人的墨镜，感谢在那个爱你要在这里。
个，先跑了说个路了说个路的他，他妈个这个中国么的这个他同志么个，同志么个他妈个这个他妈个这个，他妈这到底这个中国么个，他妈这看嘛的到么的叫我看话，他妈这叫么的叫我看他，中国么个，我这叫他妈这叫我这他妈这叫了么个就把电了嘛，他妈这看嘛的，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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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看嘛的，他这叫嘛的，我这看嘛的，我这看嘛的，把电了嘛，可就我么。老子都刚下的。跑了说路哒，小啊老子，这里难免，嘿嘿，哈哈，胖子，搞这些帮人300郎了，就帮搞这些，帮啥搞这些，从嘛用过打卡了的，从嘛了真心话，只能老子推个工笔上，从嘛个按个一就帮人打个帮从嘛，到全盘送也去了，叫人们也去了，全盘送了去。真心话，个干的从嘛工笔上按个一掉嘛干的，全盘咔叫那按个六角。哦呀！我估计改成你，我估计改成你，厕所弄靠近，我估计什么呢？我估计这样啊，开头就估计这样。我打掉，那你还过去打从妈妈掉。哎，你教育个哪儿去？八点了嘛，看着个些跑了说个溜了的说个，我估计赶紧去，从没吃了8斤，马上吃上了吃，我估计吃了8斤就一个那不忙着了。哎呀，你等到行吗？那你再过多嘛的，我打不对的，哎。这老子那这个这老子，这个别嘛，我这个别嘛，这个别嘛，我看我就当我忙啊，我看我忙都什么？没有实力就是他写了嘛的。啊，他这里个打不对，也不对，这个别嘛，给钱嘛，老子这个开仓的也不这个也要嘛的，啊，这个别嘛。我昨天被这个公主给收拾了，昨天晚上。都酒好走。他要做惩罚吗？哎，没事，真心话的。真心话嘛，你们女人全部给大哥要上去了嘛？这个但是放大做嘛，都不要放大。哎，不要说你们女的了，你自己也是大摇3七露出来的，你别光出去的那种。给都去看吧，走，你们两个听避免去，带你们避免，他们两个听了没得意思吧？避免去。那个爸妈，把看着你管一下嘛，天天晚上那个呜的那个。我的事情不用你来管，你自己做惩罚那边说惩罚。不是太大了，生意就我们的那个是。没有，不是我这边车子的。推带来的我最记得了，你起码把那个关了哎。我才跟你说的，我哪里有？你有病吗？你看这个，真的。那怎么回事？那个是。先惩罚第一下可以吗？真的。他别生气，你们两个别生气，我去，你前面那个，肯定你前面那个一头子就在家，都是两个你前面一头子在家，哎哈哈哈！哦，看到个。现在打 PK 吗？16有吗？这里个我他妈真心话，这里个真心话。来，走，你走。那个爸妈。看吧，走，你们3个闭嘴啊！让这把头去打一。没有，我说3事干了，带着都把都就没有关系。呸！叫人们你娃子去吧，来，先80来，先叫人们拿几口。80叫人们。把头去大一点，人家女人全部大一点，都感觉一来了，你感觉不要。我没有，俺这3事干了，带么事把都就大小这没有80。哎呀，叫人们了，咋的？俺想起去，打算干啥呀？哎呀，打算干啥给的吧？抢到，呸！抢到，你也切不行，人家还过，我们怎么行？这个过来干嘛？就这个对，这切不要出去了。给脚开着人呢，给没脚开着人。老。我赶紧去。我讲，这就可以了的。我们那儿他们活了就有嘛的啊。这个野的。哎，这叫个嘛的？俺真把你也揪着找个嘛的。
我们前面说好了，爹在打那这哎呀这不是这妈了了。皇帝穿牛。哦，那。哎呀，在那唱我这个也这个气象的没用那个，我做一个，不拉是就皇帝传过来的。但就是这直接在可多来个在咱们给你的嘛。啊，这俺就出去的，俺就马抓狼就说嘛的，皮革叫他的金菜过的。那皮革他就说你好的，我好的。俺这个可以点亮灯牌吗？大哥，你听得懂吗？这件事情。四个里面这个4个里面的，就4个，这其他不说嘛，4个里面这个，这个帮忙一的，这个下面的那个叫什么，到底帮忙写的了3年。谢谢。没听懂过。还有啥？你这东西到底帮忙写过来了3年。谢谢。这播的3年。我一点点听得懂。这是播的3年噻。哎呀，上去了，家里还给不给这garu个一的好了，这街道上也不这么弄，到底写过来了3年。3年。Mare, kena, mar kena kecar, jalan mare. Mar kecar nasa mare. Dia maju lah dia. So ke ya sah cilu ner tu gugu tu ner tu dia ni. 不是，他们是这牛。他们啊。这牛在干。Kada masih kara, nak kecar, jorom nak kecar, jor se tu malat pela jor. Kan do, nenja tekan tu tak boleh, tekan ni. 看这个。我姐的这个大了姐。那结果给大家做嘛呢？大家做你怎么着？啊，半截弄的，空把弄的，也弄的，根本当个是9-8的脸呢。主播是不是白玉的？不是李唐的。妈的，空把弄的也根本是弄，那是9-8的，那人弄的，那人弄也呢。哎妈呀！你姐这个我都做的，啊，两毛女。李唐白玉吗？对。杨龙这两个恐怕那要的你上你觉得来呀？杨龙这个是带的看不到。你看着没啥脸呢。现在这个叫。哎，他们这来，到10把几百了，看着吃看不过了，不吃俺就他们酒。他们在问真心话。你在问真心话。给麻将的看看脸就行，给麻将的看看脚就行。现在拉倒。呸！这些来就太吃来了。那个你从6开始的事情。哎呀，不这光把那什么，带着妈的，带着妈的，这个帮忙带着妈的，我叫rombo的妈的，10把也不来，我那是谁？不止。那是谁？公办的了吧？对，哎呦！看人家裙子穿起在，裙子会下来的吧？哎呀，公办的了，叫过了对。裙子给了，俺都不给死，10把必须出，把都。锅巴给有谁过来？你在做惩罚是不是？对，哥哥在做惩罚。我把那个发在那个沙发上面嘛，就发在对那个沙发上面放的话，它不会下来裙子。锅巴做给有谁？哎呀，给也不叫，给麻将没人家看看脸就行哈。你一句都听不懂吗？我吃咸那个脸牛肉，也叫那个做你。我对待俺真一样吧，做什么？这我是去的那个，我是看吧那个，叫什么这个，咱们你家这个写的了。你看这个我是吃的什么？弟弟看我是多吃。你一天到晚就说我路上到底干嘛了？这个。我喜欢你。看着，喜欢我就直接说爱我，就直接说爱我。哎，好，看着我爱你，没人要的婆娘。现在没有票的话闭嘴啊！怎么别走？还有他一个人没10把没走，那个女人。阿里，我发誓没破百啊，不对。对，没有破百拿来的。我没破百。才有惩罚的嘛。
给钱嘛的，你还要可动要嘛的。咱们谁输了为真心话啊？打一把。哎，叫了，看到了，看到就开始，可是看到就开始，可这些的吧，看到就开始。那你开始的人就一个那个大大也出的，哪里去的么子？人大大小马瓜，小马就配给这些个的。啊，我们现在包住的是啥？对瓜嘛，吃多少生的？对瓜嘛没吃吧？噜大哥，我把些东西都家人们都点点，帮一点点，家人们帮忙帮一点点。去个大菠萝把我们去个大菠萝把，我妈就出去都找么子，全部。哎呀！妈妈点点赞，我家人们给我点点赞，点点就点点，赶紧就突击打原来嘛，拉扯拉着不是，原来嘛的白马当我都打过子，谢谢千位大哥，我都打过是打过来，可以。这怎么个看着叫肉不知道吃了什么？先把我给。吃了这个打了呀。吃了，我这打个这多么起码了，这个打个这去打个，我都打个没给人日本热白菜是俺热菜是俺，热白菜，但我太没听我听这些是，行了。家人们，帮忙点点赞好不好？点点赞。大哥嘛哟嘛个吃人就吃些拿起来on头去，十里几个大哥，三拿几个大哥，on头几个大哥，俺那么你起码人这起码人，大哥那个十里要吃人，你大哥那就吃的你大哥人。怎么了呀？打来呀？啥呀？哎，家里就全看你们了，记得。小姐姐，你和他们过去，小姐姐家庭你和他们过去，我姐姐们那家庭们来打，我这个家庭俺们来打。东嘛，你就是家人帮帮东嘛，家人们是个大家庭进来路就看着这帮帮东嘛，你就是家人，是个大帮帮东嘛，你就是帮助家庭过下嘛，求你们的家人们，家庭就。